接下来看看，不要说没有诚意，他到现在还是没有任何的悔意。到今年呢，三月份，当时涉嫌撞死孝子的这一位印度籍的这个印度商哦，林克颖，那么跟他一并被起诉的女友呢，一起出庭来应讯。最主要我们看到是要勘验录影带，所以法官这一次发出传票，要传的包括了死者黄俊德的父亲黄国安先生到庭。但是我们看到到现在呢，林克颖还是否认他自己是驾驶者，把所有的过错都推给了当时的趴车小弟。涉嫌撞死孝子的英籍印度商林克颖跟女朋友董小姐一起来出庭，面对媒体询问，原本不肯开口，最后才说出这句话：你已经跟家属和解了吗？有准备什么新的证据吗？有，是理事会等一下。什么证据呢？什么有利的证据？发生在今年三月，知名公司执行长林克颖凌晨跟友人到台北市松江路的酒店喝酒，却被警方查到涉嫌酒驾撞死人。当时他想出境，一度被认为畏罪潜逃，最后被检方求处2年半的重刑。法官首度勘验录影带，也一并传唤死者父亲黄国安到庭。林克颖在庭上依旧紧咬着酒店趴车小弟是驾驶者，一边看影带，一边还说事发后6分钟小弟回酒店，他声称是被我在路口前就赶下车，但是他事后却没有激动跟同事讨论这件事，因此他认为以此来看小弟有很大的问题。不过这样看图说故事的能力也当场让法官头上冒了好多问号。死者父亲黄国安则没表示太多意见，只是在庭内一角沉默以对。郑俊远、蔡祥刚、理事会台北报道。